奶茶控的你千万不要错过这道搅一搅就能成功的奶茶奶冻，5克吉利丁用冷水泡牛奶200克，加入低卡又营养的奶茶粉，盖上盖子，搅拌均匀，进微波炉微波1分钟，加入吉利丁，搅拌均匀，盖上盖子放进冰箱冷藏1晚，隔天脱模，就能实现奶茶自由，低卡又营养，当成下午茶点心也不罪恶。留言奶茶，我传奶茶链接给你。